我妈说这个鱼香饺子好吃，让我尝一下。啊！海桑太舒服了。春天大自然真的能馈赠我们很多的礼物。刚下过一场大雨，我婆婆说有一个地方萌出来很多的野生木耳，要带我去摘。今天拿了个大筐子，把这摘满。哎呀，真的都3个人抱。哎呦，我小时候的时候这把手就可大。看有多粗！这一场雨下的地软也萌起来可多，还能结点地软。这就是我妈发现的神秘的地方，这棵朽木上长了好多密密麻麻的木耳。哎，等等，你看我采的。哇，你采的好大呀！哪儿还有的？这太大吗？回来的路上发现还有榆钱了，再留点榆钱。这吃起来甜甜的，对吧？嗯。这次收获真不少，弄了这么多的榆钱，还结了这么多的地软，地软都超级大，还采了一些木耳。听我婆婆说榆钱饺子可好吃了，我还没有吃过，提前4就做一下。榆钱我已经摘进来，过水洗一下。外面风吹日晒的，上面的灰尘可多了，好好把这搓一搓，多洗上几遍，一直洗到水齐刺的就行了。现在开始拌馅儿，先弄个花椒水，花椒1个八角，粉儿，再上温水泡一会儿。肉馅里面放点生抽，一点老抽，蚝油、盐、胡椒粉儿、五香粉儿、鸡精，刚才泡好的花椒水少量多次的倒进来。顺着一个方向一直给它搅。打好以后倒上葱花，热油一泼，然后把榆钱倒进来，最后来点香油，拿筷子搅起来。忙得忘记放姜末了，先放点姜末，拌起来就好了。不是好香呀，这个馅儿，都吃到嘴上了。今天的榆钱饺子馅就好了，揉面开始包饺子。来，你这人还越来越好了嘛，我是倒出来，我也不会呢。水开了，煮饺子。一吃饺子就有过年的感觉了。都熟了，捞出来。开饭了，爸妈该吃，土热热的。我妈说这个鱼香饺子好吃，让我尝一下。我以前包过，可好吃了。是吧？哎呀，做什么吃这个鱼香饺子了，还好吃着呢。好吃，你多吃点，爸爸。这个饺子一看都是妈包的，可大了。是我和妈包的，我包饺子也可大了。好吃吧？好。
那妈给你加一个。白白饺子馅就白的香。妈，我说你这白时候放点香油，可真香了。咱我白还没你香。你白的也可好吃了。鱼馅馅的还没了。妈，人都说我这个亏肉可几年过了。我那天看我妈在，我妈也可几年过了。谁了？一看我就说话有时候咱这也有点闭眼睛，基因里面带着了。瘦了。你看你爸爸就爱吃呆呆子哈的饭，你这把一盘饺子都吃完了嘞。上次我穿给我爸子嘛。小弟，俺不是还接的是地方吗？没包地方馅的。地方该放下这个包子嘛？没木耳了。木耳放回水汤嘛？木耳它喝成鸡蛋，那是木耳鸡蛋。我就想回水汤。那就回水汤嘛，听你的嘛。那么多了还，想咋吃就咋吃。哎呦，我今天是可吃好了。我吃饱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我们的关注点赞，明天见，拜拜。找到两面都是焦化的时候就捞出来，稍微扣下油，来点烧烤料，给你们感受一下这个酥脆度，超好吃。平时的鸡胗骨你们都是咋吃的？今天我要用这个鸡胗骨做一个酥炸鸡胗骨，酥酥脆脆，可好吃了。把这个胳膊先去掉一点，有棱的这个地方一定要留下，然后片成片儿，一撕就下来了。稍微切的厚一点。忘记告诉你们了，炸的时候一定要先洗鸡胗骨，洗完以后晾干再切，这样的话它裹粉的时候它就不容易很黏，炸出来就酥酥脆脆的。今天调一个裹粉，一半的面粉，一半的玉米淀粉，再来个鸡蛋，加点盐和13香，让裹粉吃起来更有味儿更香。稍稍来点食用油，加水一点点搅起来，水要少量多次的加。面糊一定要弄得稀一点，这样的话炸的时候鸡胗骨才能散开，这种能拉住丝儿就行了。油温烧到筷子能冒密集的泡泡，就能下锅炸了。先裹上面糊，厚块就下锅炸。一面炸的挺好的就上面，等到两面都是焦化的时候就捞出来，稍微扣下油，一直用中火炸，火不要太小了。来点烧烤料，还是酥酥脆脆的，给你们感受一下这个酥脆度，超好吃。太香了，亮亮，哦，给你吃个好东西，快来，超好吃。今天就吃这个。哎呀，我发现你现在做饭是越来越敷衍了。咋了？连个主食没有，这是个什么菜嘛？天热了，吃点这种小吃多美嘛！看起来是挺美的。这是鸡胗骨。这个超级好吃。外酥里嫩，是不是？你太有才了吧？你吃创意菜品。吃这个不比你吃点大米饭强。看着美不美？外酥里嫩的好。一人2个啊。就能吃饱了，一人吃这么2块。饱了吗？我饱了，宝贝。真脆。尤其是这个上面的花朵这儿的啊，很酥很酥。更香。哥哥，你要是觉得老的话，你就不要吃了。这个面糊可以裹很多东西，蘑菇，还有红薯、豆角，炸出来都很好吃。而且这个很漂亮，你发现？我也是怎么发现鸡胗骨？上面是一朵花。今天视频就到这儿了，喜欢我们的观众点赞，明天见，拜拜。拜拜。